当初不是说好了，进门可以，不能怀孕。金妮姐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什么叫做你不是故意的？怀孕不是故意的，抢我老公不是故意的，进我家门不是故意的，这些都不是故意的吗？我到底哪一点做的不好？你有必要对他这样吗？原来你到底是谁的老公？三立都会台每周五晚上10点，姐的时代，酷酷福库电子锅。